嘉义市政府2020嘉义市光之影舞艺术展，十月起就要伫北向湖公园登场，以大地为画布、光影为笔墨的理念，创造沉浸式展演体验。其中镜花水月更有全台上大的画牛装置艺术。嘉义市长吴敏惠17号亲自召开记者会，邀请民众共同参与，并当场宣布加码补助十月来嘉义市带小经费1500万，刺激观光旅游。嘉义市政府17号在市府中庭举办的光之影舞艺术展宣传记者会，市长吴敏惠带领六位王美惠在内的贵宾，共同踏入七彩的流沙，宣布2020年嘉义市光之影舞艺术展十月份开始，将在北向湖公园盛大登场。光之影舞以春夏秋冬四季作为主题，设计七座大型的光影装置艺术，包括铺伫咧湖面的镜花水月，以 3D 投影的方式来打造全台湾上大上近的画牛，让城市艺术会当变加更加趣味和有创意。我们的音乐里面听到的都是来自嘉义市的声音，然后呢，我们会有香味，会有嘉义快木的香，有快木的香味，然后会有。因为嘉义是生命资源非常多的地方，会有很多的分多金，所以除了视觉、听觉、嗅觉之外，然后再来就是我希望的，我希望大家可以把手机放下，拍还是要拍 ，IG 还是要打卡，但是还是要把手机放下，放下来干嘛？让你们的身心里去感受这样的人文的一个地方，感受我们把这个大地当作画布，让光影当作笔墨，这样子的一个美丽的北向。嘉义市长吴敏惠邀请全国民众做伙来嘉义体验全国上大的沉浸式光影展演，并当场宣布要加码补助旅客的大小经费。小招好朋友来看咱的光之影舞光影的活动，白天漂亮，晚上更漂亮。还有这个时候10月份开始，嘉义市我们又加码了1500万，让你除了安心旅游中央的1000块以外，你还可以再运用。地方政府嘉义市政府又在加码500块，所以这是一个找朋友来嘉义最好的一个好时机。我想在中秋节的长假、国庆的长假，10月份每天都可以放假，因为值得你一来再来，找到好朋友来嘉义看这一场精彩的光影活动。这尽量不要做跟，不要做感动，不要做好人会感觉讲。这个世界真正不同款，我想世世代代都徛起个嘉义市，等待你带朋友做回来。2020嘉义市光之影舞艺术展，10月7日到11月7日在北向湖公园登场。现场有3A入口，为着维持动线顺畅，建议民众采取着顺时针的方向来入场。嘉义市政府将规划免费的接驳车来服务，搬出路线资讯确定之后，将公布伫个嘉义观光旅游网的网页，欢迎民众会当多多利用。最新新闻就听孙王小三嘉义市采访报道。盈利事业所得108年度2311亿，经济的发展，市政府在推动着许多的建设，一半的活动，还有民间力量的结合，大家一起来，让我们更多的人潮进来，那也更多的人到这里来消费，看到嘉义市的好，整个都在动起来。一看到这样的一个成绩，我们知道我们这个方向是对的，归功于所有的市民大家共同努力。嘉义市会更好。亲爱的，我把车位订多了。除了停车场之外，今年底也会多了滑草场、清水空间，还有2处人行广场，势必会成为嘉义市最新的观光休闲景点哦！一起期待吧。
哎哎，你出事了！